大家好，最近啊又发生了一次特别严重的热水器触电伤人事故。那这个事故啊说来也是特别的离谱，也怪我们有些电工安装热水器安装电源的时候呢没有按照规范来安装，导致啊发生热水器触电伤人事故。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热水器的电源是接在这个位置的，但是这样的接法是正确的，而发生触电事故的热水器它的电源不是这样接的，它的电源呢是我们把这个插头呢反过来这样接的，不是啊这样正常的安装，而是啊把这个插座呢安装反了。我们生活当中呢很多电工啊都喜欢把这个插座呢反装，也就是我们反着按过来安装。那反着安装的时候呢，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插头呢应该是这样插上的，如果我们这样插上之后呢，大家看就会发生触电的事故。为什么呢？如果热水器有漏水的情况，或者说外壁呢有漏水的情况，那这个水呢就不会流到下面，而是顺着这个插头的线流到我们的这个插座的，这样就会导致触电。这就是啊这个热水器发生触电事故主要的原因。大家呢热水器安装的时候，插座一定要按照正规的方向来安装，不能反着安装，不能倒着安装。如果反着安装倒着安装，那万一发生漏水，那从这个线上呢流到这个插座里面，大家看一下，因为反着安装的时候呢这个线不会落下，不会落下来，而是、啊、升高升起来的，所以水从这里流到插座里面。那我们安装这个插座的时候呢一定要正规的安装，正着安装，不能反着安装。我们正规安装了之后呢，大家看一下，我们这样插上之后呢，如果发生漏水，水从这个最低点呢落下来，不会啊流到插座里面。这就是啊我们插座安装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热水器上的插座千万不能反着安装，如果反着安装，那就会发生触电的事故。好了，今天啊我给大家分享到这里，那大家还有没有什么不同的见解或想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那最后送给大家一句忠告，我们用热水器洗澡的时候呢一定要断开电源，不能边加热边洗澡，一定要把这个电源呢断开，断开之后我们再洗澡。大家看，我们这样断开电源之后呢再洗澡，这里面有这么大桶水能不够你洗澡的吗？所以说我们没必要边加热边洗澡。今天就到这里，谢谢大家了。